为什么你不相信民进党讲的谎言就好了呢？你为什么不当一头快乐的猪呢？你就像头猪一样吃着民进党豢养给你的讯息就好了。肚子扁扁也要挺阿扁，身无分文也要挺英文，败坏道德也要挺清德。你相信民进党讲的谎言就好了。你到现在还相信林智坚论文是清白的吗？你相信鸡蛋放四个月可以吃吗？不相信。你相信豪宅是公寮不是违建吗？不相信。你相信台湾现在是经济20年最好的时候吗？不相信。今天我要问大家一系列的问题，大家不用急着回答。比如今天寒风当中，为什么你愿意坐在这里？为什么你不回家休息就好？为什么要出来反抗民进党？相信民进党讲的谎言不好吗？民进党掌握了行政、立法、司法、考试、监察、媒体、网军七权在握，举凡你看到的政府的官方文宣，大量的媒体、网红、外媒都告诉你民进党好棒棒。为什么你不相信民进党讲的谎言就好了呢？这些问题其实都不脱一个古老的思考：我们要当一个快乐的猪，还是要当痛苦的苏格拉底？你为什么不当一头快乐的猪呢？你就像头猪一样吃着民进党豢养给你的讯息就好了。肚子扁扁也要挺阿扁，身无分文也要挺英文，败坏道德也要挺清德。你相信民进党讲的谎言就好了。掌声！这么强的战力，是不是要送到立法院？为什么我们愿意站在这里？因为我们是人，因为我们愿意思考，思考民进党讲的真的还是假的。因为我们还有廉耻，因为我们看不下去中华民国持续堕落，因为我们看不下去台湾继续沉沦，因为我们热爱中华民国，热爱台湾，大叔对不对？侯汉廷今天站在这里，因为相挺中华民国。然而很可惜，过去很多的场合也都有挺中华民国的活动，甚至有国民党立委的朋友造势场合邀请侯汉廷参加，我也乐意站台。但是最后党纪要挟，国民党的朋友禁止我参加挺中华民国的活动，侯汉廷被国民党全面封杀。侯汉廷难道是台独分子吗？今天在凯道一样有活动，国民党不会请侯汉廷，国民党也不会允许侯汉廷坐在台下当一个观众。国民党内只有少数有良知的分子愿意相挺。国民党可以封杀侯汉廷，但国民党封杀不了中华民国，大叔对不对？对。台湾不是民进党的专利，中华民国也不是国民党的专利，大叔对不对？对。今天我们选择在这里，当然明年的选举更为重要。很多人都说明年是清廉跟贪腐的选择，战争与和平的选择，民主与专制的选择，这些都对。但是我要更深层次的告诉各位，明年我们面临着三大选择。第一，我们要活在一个充满虚假谎言的社会，还是诚实跟真实的社会？什么意思？各位，你到现在还相信林智坚论文是清白的吗？你相信鸡蛋放四个月可以吃吗？不相信。
你相信郭台铭捐的 BNT 是过期的吗？不相信。你相信豪宅是公寮不是违建吗？不相信。你相信台湾现在是经济20年最好的时候吗？不相信。你相信台湾现在亚洲4小龙经济第一吗？不相信。这些都是蔡英文、赖清德、萧美琴时常吹的牛，但是2023年第一季 GDP， 香港 GDP 是2.7%，南韩、新加坡是0.3%、0.1%，台湾呢？台湾是-2.87%，真的是87%，不能再高了。大家说对不对？太离谱了！这是一个充满谎言与心虚假的社会。政府告诉我们要打假讯息，但最大的假讯息来源就是我们的政府。大家说可耻不可耻？可耻。第二，我们要告诉大家，到底是要在一个封闭的威权社会，还是开放的自由社会？卡尔巴伯知名的学者曾经出书，封闭的社会、开放的社会及其敌人。民进党多年前拿这本书来抨击国民党专制威权，但现在的民进党比当年的国民党更加专制威权，大家说对不对？当年要党政军退出媒体，现在媒体就是党政军。中天拥有52台，民进党看不爽就抢走封杀，拿给自己人，这就是土匪行径，大家说对不对？对。民进党自己看爱奇艺，却敬爱奇艺。民进党自己玩抖音，却禁抖音，甚至在军中前2年，教招员爆料，连夜袭都要禁止演唱。民进党害怕韩国瑜到歌都不让唱，还有自由吗？没有。还有自由吗？没有。民主讲求制衡，但民进党现在七权在握，应该中立的机关通通没有中立。中选会的李进友有中立吗？没有。NCC 有中立吗？没有。监察院的陈菊有中立吗？没有。促转会有中立吗？没有。民进党没有的不只是中立，民进党还没有良心，大家说对不对？对。这就是独裁。当民进党逐渐封杀我们的新闻自由、言论自由，连歌曲都不让演唱的时候，人民只能自求活路。而第三，我们要告诉大家，到底是要活在一个寡廉鲜耻、是非不分的社会，还是一个有善良道德、正直的社会？今天我们可以看到，民进党许许多多的贪污腐败，疫情期间人民走投无路，后来才发现台南的官员钟燕凯琳竟然在忙着嫖娼，甚至桃园的金发局长还索贿要威而刚，搞小三的可以继续当官，上磨铁的继续选举，司法官说的继续当官，当房客的继续大放厥词，奉公守法的默默无闻，败坏道德的却吃香喝辣，这样的政党让我们下架他好不好？好，拜托大家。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我吃了2-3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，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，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1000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斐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